荣医师，夜深路重，为何还未安歇？可是伤口又疼痛了。大皇子妃早产一案，疑点环生，皇上命限期破案。我在想，这问题到底出在哪里？冯明远医术高明，他若要动手害人，恐怕不易被人察觉。可是药方承武院判看过无误，药材也皆经我手精挑细选，皆不会有问题。连煎药的器皿也反复查验。我每日将汤药熬好后，为以防万一，都会先以银针试毒，后又亲口尝过，均无毒。所以这问题到底是出在了哪里？既然药汤没有问题，莫非症结出在大皇子妃身上？我曾查阅书籍，妇人怀胎，若是情绪激动，亦是能动了胎气的。宫闱之中，诸事纷扰，娘娘难免心绪起伏。明日我便求见问诊，探其虚实。再者，宫廷膳食经手者众多，食材调配、烹煮过程都应反复彻查。我们一定会找到真相的。泽兰，真相固然重要，但自己的命也同样重要。怎么了？哎，这是何意？多谢世子大人今日舍命相搏，若不是你，泽兰早已命丧黄泉。还有此前你多番相助，泽兰皆感激不已。日后若有我可以相助的地方，大人尽管开口。是啊。这救命之恩，应当要如何相报呢？那不如就以身相许吧。虽说世子大人多有相助，但要说救命之恩，我更应当感谢的，该是我自己才是。若我才疏学浅，今日就算你拼命相救，这命怕是也丢定了。是啊，荣医师博学多才，胆识过人，本世子佩服。大皇子妃，您此次生产身体损伤严重，奴婢再给您开一个方子，细心调养。好，你的伤如何了？多谢大皇子妃关心，用过药，已无大碍。关于您早产，奴婢有几个问题想问您，不知大皇子妃是否方便？你问。在这次早产之前，请问有让您感到特别生气、伤心或者烦闷的事情吗？那几日虽宫中事务繁杂，但并未遇见什么特别糟心的事儿，情绪还算平稳。那饮食方面呢？回荣医师，主子每日的餐食，奴婢们都有检查，并无异常，也有留存。荣医师可需要再检查一遍。有劳了。荣医师，这便是主子昨日的餐食。
可有问题？没有。大皇子妃情绪、饮食皆无妨害，看来症结仍在那剂汤药之中。可药材查验无差，银针试毒未见异色，到底是哪里有所疏漏？多谢大皇子妃告知，奴婢先行告退。大皇子妃那边可有线索？我已经查验了所有环节，都没有问题。所以到底漏了哪个环节啊？唉，现在天气是越来越热了。我听说吴大人还向皇上提议，宫中上下用水都要先烧过，不可直接喝从井中打来的凉水。为什么？哪有天气热还喝热水的道理？那岂不是更热了？听吴大人说是为了预防水中的虫卵，可我看这井水挺干净的呀。世子大人，我明白了，是水。皇上，经奴婢仔细调查，大皇子妃早产一事，问题出在熬药的水上。有人暗中将熬药处的水换成了用铜锅煮过的水。这铜锅煮过的水有何问题？用铜锅熬制汤药会极大地改变药草的药性，对身体有害，且此种办法用银针也无法检验出来。有人故意将熬药处的水换成用铜锅煮过的水，奴婢在不知情的情况下用了此水，如此一来，就和直接用铜锅熬煮汤药一样，因此才致使大皇子妃早产。竟有此事？那你可知是何人所为？回皇上，奴婢不知。皇上，臣听闻藩邦曾进贡过一只灵猫，此灵猫极具灵性，可以测出人说的是真话还是假话，只需将人的右手放到它身上回答问题。若回答的是真话，灵猫则安静无事；若回答的是假话，灵猫则会狂躁不安。臣提议，不妨用此猫一试，或许能找出幕后真凶。这简直荒谬至极！皇上，此法虽说过于玄妙，但为还大家一个真相，臣也愿意一试。来人，将那灵猫取来。另外，将太医院所有涉事人员全部带来，一一查验。是。皇上，灵猫畏光，见光会狂躁不安，即将殿内烛火熄灭。熄灯。是。当日可是你动的手脚？不是。你可曾到过熬药处？没有。是否是你更换的水？不是。是你换的水吗？不是。你可曾到过熬药处？没有。是你换的水吗？不是。当日你可曾到过熬药处？是否是你动的手脚？我没有。冯大人，大皇子妃的汤药可是你动的手脚？你有没有更换过熬药的水？宋仪官说笑了，我怎么会害大皇子妃呢？本官也未曾换过水。
这验也验过了，可惜呀，你这灵猫从头到尾也没叫过一声。皇上，可以将殿内的烛火点亮了。点火。各位，请将你们的右手伸出来吧。吴医师，你的手为何如此干净？莫不是心虚，所以不敢将手放在灵猫身上？回答我！诸位，灵猫是假，方才只不过是一个测谎游戏。我与宋大人提前将碳粉涂在这团黑色毛球上，心中无愧之人自然敢将手放上去接受。可若是心虚之人，则肯定不敢。所以冯大人，你为何也不敢伸手？冯大人，你是不敢吗？还是说你的手也是干干净净的？我只是觉得此等小把戏太过荒唐，本官不屑参与。事到如今还嘴硬。冯明远，把手伸出来。是，皇上。就凭你们这点小伎俩，也想跟我斗？吴医师，事已至此，还不从实招来？说，是不是你换了熬药处的水？皇上饶命！是奴婢换了熬药处的水，奴婢也是被逼无奈。是谁指使你这么做的？来人，把他拖下去，好好审审。皇上饶了奴婢吧！我说，是冯院判指使奴婢将熬药处的水换成铜锅煮过的水。不止此事，窦毅也是冯大人故意将荣泽兰引到苏叶身边，让荣泽兰染病，意图除掉荣泽兰。奴婢知道的都说了，皇上，求皇上饶命！皇上，奴婢是被他逼迫的。吴医师，听闻你偷药，是因为家中有个多病的弟弟。本官问你，你偷药当真是为了多病的弟弟吗？冯院判，奴婢知道错了，以后再也不敢偷御药房的药了。莫怕，只要你乖乖听话，本官让你做什么，你就做什么。如若你能做得到的话，那我暂且就不送你去慎刑司了，如何？奴婢知道了，奴婢会听大人吩咐的。好。皇上，臣冤枉啊！吴医师信口雌黄，污蔑臣啊！臣冤枉啊！冯大人，如今人证物证确凿，你还想狡辩？你的嘴怎么跟死鸭子一样硬？皇上，天气渐热，臣让吴医师把井水煮沸，只是为了消杀虫卵。每年到了这个季节，宫中都有把井水煮沸再饮用的习惯。再说，就算臣让他把井水煮了，这煮沸的水能有什么毒？我们平日喝的都是煮沸的水，也没有人中毒啊！冯院判，
方才我们说的，一直都是用铜锅煮过的水熬药。我现在就向你证明，用铜锅煮过的水熬药到底有没有毒。这是怎么回事？看看你现在的样子。我发现水有问题后，便暗中让宋医官将你泡茶的水和熬煮养生汤的水全都换成了用铜锅煮过的水。如今你头发脱落，这般模样，还敢说这水无毒吗？胡说，胡说！我这不过是偶感风邪，皇上，臣偶感风邪，头发脱落啊！好个风邪！铜锅煮水，单饮无碍，可一旦与药草或茶叶混合，便会改变药草或茶叶的药性。你一个健康的人，每日用此水养生喝茶，慢性中毒之下都会出现脱发症状。何况大皇子妃怀胎体弱，因此才动了胎气。不是我，皇上，不是我。你以为你随便找个医师，皇上就会相信吗？臣冤枉啊！都是这个贱婢自己做的，都与臣无关。臣冤枉啊，皇上！冯明远，要想人不知，除非己莫为。不是的，皇上。大胆！冯明远，为何要谋害皇嗣？究竟是何人之事？皇上，臣冤枉啊！来人，把他一直拖下去，严刑拷打。是皇上，皇上，臣冤枉啊！放开我！放开我！放开我！谁也不能审判我！撞死了，这是！传朕旨意，冯明远谋害皇嗣，死不足惜。封家满门抄斩，所有涉事人等一律严查，一律治罪。你我二人幼年相识，你待我亲人，是我辜负了你。都怪那个荣泽兰，当年他娘坏我好事，如今他又来害你性命。我一定要让他付出代价。我会像杀死他娘那样，把他碾成肉泥。荣泽兰，荣泽兰，你怎么了？你怎么了，泽兰？你醒醒！来人，传太医！泽兰，在皇宫之处，出
处处藏着危险和陷阱，我日日担心你的安危。每次见你孤身犯险，我都怕再也见不到你了。没想到这一天还是来了。对不起。宋凌霄，我喘不上气了。你没事啊？啊？我只是喝了些梅子酒睡着了。所以这些都是梅子酒？嗯。梅子酒好。你还活着。梅子酒能喝成这样，也挺好的。你是不是喜欢我？我以为我看你的眼神，连御花园的喜鹊都该明白了。是吗？我怎么看不出来？那看来，我该做得更明显一点。醒醒酒。荣泽兰，我知道你想成为医官，为母正名，给他昭雪，但这条路上布满荆棘。荣泽兰，你可愿意在这布满荆棘的路上寻找一位与你同行的伙伴？他可以做你的侍卫，为你遮风挡雨，替你披荆斩棘。皇上，今早哀家见御花园的牡丹开得正艳，像是托了国泰民安的福气。母后圣明，儿臣方才得报，江南又是个丰年，后宫也都安好，实乃祖宗庇佑。是啊。哎呀，朕的小皇孙来了。哟，皇上，快看！哎呦，小皇孙真可爱。父皇，儿臣有个请求，还请父皇恩准。但是无妨。儿臣经此大难，深觉后宫诸多女眷的不易，因男女大防。平日里有些病症，向男医官问诊多有不便，因此病情时常耽误，苦不堪言。儿臣斗胆，请父皇考虑为后宫的女眷们增加一位可以看诊的女性医官。皇上，大皇子妃所言极是。皇上，女子为官，与理不合。况且，自古以来，这世上哪有女子为官的道理啊？母后，您想如何？妇人的病症，与男医官言说多有不便。皇上，哀家记得你曾答应过，若荣医师能在大皇子妃中毒一事中证明自己的清白，便允许他合法的看诊问药。如此一来，不封他为医官，如何合法呢？荣医师医术精湛，
保过皇子妃和你皇孙的平安，还治愈过哀家和小公主。我看呐，皇上该兑现承诺了。荣一氏怎么不待在龙庭与大皇子妃等人说话，独自一人来此赏景？此处花香沁脾，最宜凝神静气。荣一氏步步高升，如今更是宫里的红人。本宫想提点你一二，在这宫里，凡是有小心思、手眼伸太长的人，都不会有什么好下场。那苏叶呢？她的手伸得太长了，一个3等医士，弄脏了宁贵妃您的衣服而被杖毙。大皇子妃呢？她的手伸得太长，莫名其妙的早产。这宫里的疑云，总要有人不服。你这张嘴比你母亲还会说，只是不知这命是否也会更长。多谢娘娘夸奖，奴婢定会努力活得长久些。奴婢相信，善恶终有报。就像冯大人，前日里还好好的人，说没也就没了，倒叫人想起那句话：举头3尺有神明，不是不报，时候未到。想必朱清已有所耳闻，太医院有个叫荣泽兰的医师，他控制过窦异的扩散，太后、大皇子妃、公主皆因其精湛的医术受益。不但如此，他还帮助钟老研制成功了治疗破伤风的特效药，这药救了战场上无数将士们的生命。因此，朕欲擢其为医官。朱清以为如何？皇上，万万不可！女子为官有悖我朝礼制，自古以来从未有过女子担任医官之力。此例一开，恐成天下笑柄，望皇上三思啊！对，望皇上三思啊！皇上，臣也以为不可。3纲5常乃立国之本，女子应恪守妇道，怎可为官？荣泽兰虽有医术，但也不能坏了祖宗的规矩。臣附议。你们注意控制火，仔细点啊！好好调节，千万别遗漏了，仔细着点啊！好好调，要再分拣清楚。不好了，不好了！哎呀，不好了！大家都听说了吗？前朝正在为封荣泽兰为女医官的事争论不休呢。真有此事？自古男性为医，我们岂能让一个女子与我们平起平坐？对呀，就是。太医院向来以男子为尊，她若成了医官，成何体统啊？对呀，成何体统？我们必须表明自己的态度，我们不与女子同朝为官，这成何体统吗？这是反对女子为官，维护祖宗礼制。我们一起去议政殿外，恳请皇上收回成命，反对女子为官，反对女子为官。走，反对女子为官，反对女子为官。我们去议政殿，我要收回成命。反对女子为官。
是不能。皇上，自古以来从未有女子为官的先例，断不可开此先河呀！正是，女子无才便是德，怎能参与朝堂之事？启禀皇上，荣泽兰功不可没，请皇上明鉴。听闻诸位大人正在为小女子成为衣冠之事争论，不知可否容小女子进殿辩上一辩？宣。太医院1等医师荣泽兰叩见皇上。皇上，太医院中医官在殿外长跪不起，恳请皇上收回成命，不可让女子为官。请皇上收回成命。荣泽兰，今日进殿机会难得，你有何想法？尽管跟众大臣们说说。谢皇上。刚听大人们提到，女子无才便是德，不应参与朝堂事宜。女子无才便是德，原意是女子要拥有才学，但不显露，能明辨是非，这是一种难得的品德。这美好的品德，何时被曲解成了束缚女子的枷锁？昔年黄道婆躬身入仕，革新棉纺技艺，促进了棉纺织部的发展，造福天下百姓。可曾有人说过她是女子，而不该抛头露面参与世事吗？无女子为官之力，此例一开，成何体统？李冰驻都江堰，前无补力；蔡伦造纸术，亦无旧例。若事事循规蹈矩，我大梁恐至今都还在结绳记事。况且衣冠之责在悬壶济世，而不应以性别论医术之高低。医者仁心，岂分男女？容医是以真实救太后，以妙手护皇嗣，此等功绩，你们却还在争什么宗教礼法？你们这帮人当真是迂腐至极！满口胡言，巧言令色。皇上，荣泽兰乃罪妇柳福陵之女，罪人之后不可为官，此乃大梁律法。敢问大人，皇城司可有确凿记载关于我母亲罪行的卷宗？若无卷宗，仅凭一张嘴，你是如何确定我是罪妇之女？皇城司可有此案卷宗？回皇上，柳福陵一案并无卷宗。皇上明鉴，既无卷宗，皇城司也未曾受理过此案。奴婢母亲便不是罪妇。昔年家母为太后治疗校正之法，用的是外敷方，借阳气正盛，以辛温之药驱散肺中浮痰。只是太后年事已高，气血浮动，所以无法立即见效。尔等识朝廷俸禄，居高位，不识齐皇变通，反以不合规矩为由罗织罪名。说到底，你们不过是怕昔日对你们俯首帖耳的女子，成为女官后与你们平起平坐罢了。满口纲常伦理，不过是守旧之徒护权的遮羞布。若真怀治国安民之志，岂会以男女大防为由置天下妇孺疾苦于不顾？若真有治国安邦之意，就该让女子行医，让天下妇人都能方便就医，及时得到救治。皇上，奴婢愿舍生忘死，与这世上的病痛对抗到底。请皇上推陈出新，废除旧制，封奴婢为医官。皇上，臣附议。皇上，皇上，大事不
好了！大皇子与二皇子不慎坠马，二皇子重伤垂危了。皇上，二皇子情况危急，他已重伤昏迷，腿部断裂，身负多处外伤，脏腑也有损伤，并且身中剧毒。中毒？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回皇上，二皇子听闻大皇子巡查河道归来，特意邀大皇子赛马，谁知马匹突然癫狂，二皇子坠马后又被风马踩伤。好好的马，为什么会发疯了？是。皇儿，怎么会这样？到底是怎么回事？是谁害的你？皇儿，务必要救活二皇子。吴春林，你可有把握？回皇上，二皇子身受重伤，内脏已经出血，而且剧毒难解，这么重的伤，恐怕凶多吉少。住嘴！不管有多少把握，都给我尽全力救治，否则我唯一是问。皇上，二皇子如今的情况，恐只有剖腹治疗，尚有一线生机。一派胡言！剖腹治伤，九死一生，臣建议保守医治。荣泽兰，究竟是何居心？你想谋害我的皇儿吗？宁贵妃，我与二皇子无怨无仇，我为何要害他？荣泽兰，你所说的办法，当真能救活二皇子？回皇上，古有华佗，乃杨医的先驱，他曾成功实施过恶瘤摘除和胃肠缝合等复杂治疗。奴婢认为，若准备充分，可一试。皇上，臣曾听军中的医官提过这剖腹治法，战场上受了伤的将士也有因此法治疗活下来的先例，并非毫无依据，事不宜迟，还请皇上定夺。来人，虚请终老。皇上，我师父年岁已高，且他手部曾受过伤，如今已经无法操作养医之术。吴顺林，太医院可有人会此医术？回皇上，边关紧急，太医院的洋医都援军去了。臣等无能，竟然没有一个人会，炫耀你们有何用？怎么会这样？二皇子无辜可怜，但宁贵妃害得我母亲含冤而死。若二皇子死了，宁贵妃必定痛苦万分，这无疑是对她最狠的报复。兰儿，你要记住，医道治人不分贵贱，无论市井乞儿、牢狱囚徒，与宫闱显贵并无二致。医者既执岐黄之术，便当以人心度人。勿论贫富，勿辨男女，勿别长幼，天下生灵皆为性命，俱当倾尽全力救治。皇上，奴婢会这杨医剖腹之术。泽兰，这等凶险之法，你如何习得？回大人，奴婢在吉安所守职时，跟随钟老学习的便是这杨医之术。荣泽兰，你可有把握能救回二皇子？有把握，但需先知二皇子身中何毒，只有解了这毒，才能实施这杨医之术，否则毒入五内，就回天乏术了。是断魂草，我皇儿所中之毒是断魂草。你怎会知道？荣泽兰，我求求你救救我的皇儿，我求求你，想要什么我都给你，只要你能救救我的皇儿，我求求你。宁贵妃，您应该知道我想要的是什么。